人真够早，欢迎收看今仔日6月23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先开始来关心昨昏，咱国内新增加78个本土病例，阁有6个人死亡。指挥官陈时中是表示，病例数减少代表疫情有控制住咧。另外，针对注意风险的对象，疫情指挥中心嘛宣布讲，对7月份开始要开放第1类到第8类拢会使注射，也有进前注过头一档的人嘛会使去注第2档啊。若三级警戒，6月28就要到期，刷倒来做法。陈时中讲，伫今仔日会向民众报告。新冠本土疫情连续2天，确诊个案降到100例以下。拜二增加78例本土个案，其中以新北市43例上侪，其次是台北市25例，南投县3例，基隆市2例，苗栗县、彰化县、桃园市、台中市甲新竹县各1例。另外，确诊个案中增加6例死亡。相对死亡的个案现在比较少。当然这个每一个这生命我们都觉得很惋惜那不过这个案子少这也是代表这整体的医疗上面的控制相对的稳定。为了防范印度变种病毒侵台，指挥中心宣布即日起，无论敢有症状，凡是确定病例、密切接触者、甲国外入境者、地处隔离还是地处检疫，期满前1天，拢需要进行公费 PCR 检测。确定病例之密切接触者，自国外还有从国外入境者，居家隔离或居家检疫期满前1天，均需进行公费 PCR 的检测。另外，指挥中心也调整新冠疫苗优先注射顺序，将第3处理代替的病重情权第2类优先注射顺位，交通机关工作情权列为第5顺位。陈时中表示，后一批疫苗预计7月初1开始配送到各县市政府，所以进一步宣布7月初1起，将为下面开放注射对象，而且会当选择疫苗的储备。第7类包括考试工作人员、幼儿园、国小安亲班、教育人员、军人、各类大卖市场第1线人员、高铁甲代志人员、媒体第1线采访工作人员、第1线邮务人员、八百机头计程车司机、外送员、过道客运司机、货运司机、八百机头、传统市场、合法贩仔甲卖场收银员、托育人员、上报职务等第8类是65至74岁长者。本来是要做只有北双北，它是一个高风险区。后来特定加建的基桃，事实上这些计程车司机、外送员、客运司机、货运司机，这个几乎是他们一个工作圈呐。因为最近本土疫情东河，外界关心敢是会当分开解封，但市长表示，目前城北犹原是高风险区域，会考量整体放宽价值，包括刮吹暗、社交距离、交通流量等。各县市希望警戒爱全国同款，伊呼吁大家爱同在心内，但拜三搁向外界报告。记者综合报道。行政长苏贞昌是对外宣布讲，按7月份开始，包括台铁、高铁、邮便署、幼儿园、安亲班，也有媒体。还有殡葬业，这行业的劳工拢会使注意风险。若疫情较食力的湘北市有加年补这个对象。另外，伫湘北基隆甲桃园这4个所在的客运车司机、外送员、国道客运的司机，也有货运司机，嘛是会使先注射的对象。办法甲蔡金为免邮局第1线辛苦的同仁，行政院长苏贞昌日特别前往中华邮政台北邮局，指出疫情期间物流量增加，苏贞昌向辛苦的邮差细读者也带来好消息，宣布为7月开始将扩大纳入国家关键基础设施，甲民生运作时有高接触特性的人员，列为主疫苗对象，其中也包括全国的邮差甲邮件处理中心人员。对于有工作上第一类会接触民众等的人员，扩大加强施打疫苗，就好像在高风险地区的保姆，就好像在第1线这么辛苦的邮差。即摆增加做疫苗的对象，像殡葬业等待真久，总算得做做疫苗的对象。新北市总医商业同业工会表示，量早安排做疫苗。因为我们已经等很久了，5月中旬到现在。我们一直在反映这个问题，重视这个问题。那现在如果讲到7月的话，那我们也是说很希望说能在7月是什么时候能达到。针对疫情风险较悬的上北，也特别留意年务，八百机头是留意客运车司机、外送员、过道客运司机、货运司机、传统市场合法贩仔等。不过有客运车司机讲，定传出注疫苗死亡案例，影响自的意愿，希望会当自行选择疫苗种类。
司机是老实讲，在服务业里面算是比较低一线，他因为接触客人嘛，那他比较也有可能会染疫，那有可能会染疫的情况之下，那当然是打比较安全，对自己也比较。他有时候会被拉到路西北的，也有可能拉到桃园，会不会有没有可能？就像我们跑台北，有时候被拉到基隆，所以这是一个没有范围的。行政院统计这摆的注疫苗人数大约50万人，要求各部会尽速完成做册。外送员工会指出，为了防止民众抢先注疫苗，来申请加入外送员，政府应该订定相关配套措施。记者综合报道。那目前呢，政府已经开放有新的负责人会当代行注意方式。新竹市伫昨昏已经开始做啊，而且互人会当家己拣讲要做 AZ 也是莫德纳。有新的负责人一个一个做好。22早起，新竹市开放有新的负责人注疫苗，是全台湾头一个县市会当自由选择注莫德纳是 AZ， 有1400多个会当得到好处。这妈妈差不多拢想要注莫德纳。我会选莫德纳，因为那个美国他们的研究就是指出，孕妇比较适合打莫德纳。请大家不要着急，因为我们有事先造册，然后我们会通知各位。那也请大家就照通知的时间来。不过高雄市政府21大声宣布，因为第一批莫德纳还有剩，23开始开放第6类有新的负责人来做。这位中心先是讲还未开放，尾啊随个讲即马开始开放有新的负责人来做。政策长完，这位中心提出数据讲，全台湾配发14万剂莫德纳，目前敢若注6万多剂。高雄市政府嘛表示，因为医术人员甲长照机构注射率拢超过95%，疫苗还有剩。我们的 AZ 的使用量就相对来讲就比较多，那所以当中央后来这个莫德纳疫苗下来的时候，其实我们第1类到第3类大概已经打得差不多，所以我们有一些余额的这个数量，那把它放着在那边等，我们觉得没有必要。那在孕妇这方面，这边的需求跟要求还有呼声都很多，那我想就是说，既然这些疫苗还有剩下。那就赶快开放给更多人来使用。这位中心表示，即马开始有新的负责人甲医师讨论风险了后，会当为 AZ 甲莫德纳中间选择其中一个来做。医师也提醒有新的负责人爱听到胎儿稳定再来做。尽量会建议在12周以后，因为第一个就是说12周以前的话，本身宝宝怀孕的话，可能就是状况是比较不稳定的。那另外的话，当然就是说，如果说它有产生一些副作用的话，一些不舒服的话，可能对宝宝的影响会比较大。妇产科医学会推荐有新的负责人爱注莫德纳疫苗，因为会当互胎儿产生抗体，对负责人本身的安全性也较悬。不过医师是讲，若注无莫德纳 ，AZ 嘛毋是讲袂使选，不过爱事先甲医师讨论，同时嘛爱特别注意疫苗的副作用。记者综合报道。注意方式的人愈来愈多，目前已经占咱人口数的7%。若传出亲像是注意方式自杀死亡的案例，嘛有咧增加，又搁加30个例。另外，伫婚林有一个妈妈是注 AZ 方式了后自杀，转去饲母奶，结果红婴仔煞死去，敢是甲注意方式有关系？爱等调查。这个笑甲叽叽叫，声音真响，2个外月查某红婴仔。伊妈妈做 AZ 疫苗了后，甲饲母奶，想袂到这个婴仔煞雄雄来过身。昨天下午4点的时候打疫苗，回去我大概11点出的时候喂他吃母奶，到我凌晨3点的时候发现已经来不及了，就发现他脸上有一大块奶泡，然后是有掺血的奶泡。这个苏小姐伫咧婚林后尾殡葬所做工课。所以，红列做是高风险优先注疫苗的对象。家属怀疑讲，这个查某红婴死亡的原因甲疫苗有关联。不过，伫完成遗体相验了后，家属对死亡的原因也是感觉无啥对同，所以决定另工搁解剖做最后的确认，而且等检调甲法医理清真相。若生产了后的负责人，敢会当安心注疫苗？指挥中心是安尼回应。疫苗咨询小组的讨论里面，应该是没有特别说有任何的国外的建议说这样的状况不建议施打疫苗哈。这个月14，台南市警方按顺序注 AZ 疫苗，其中昆新派出所的所长苏彦辉，伊嘛有注疫苗，不过买手所发现讲，伊的脑内底出现血疙。他20号晚上他就觉得身体有点不舒服。但是21号早上，他还是勉强来上班。那上班就开始出现头痛、恶心、呕吐。那我同仁看他这样，就请他下午请假，赶快联络他
太太带他到成大就医。这个所长并无慢性病的病史，不过雄雄传出脑内底有血胶，当初是拢疗伤未够。这个案例敢是疫苗引起的，要该专业的医师来判断。台南市府嘛，甲这个个案通报给中央，等待厘清。也若台南区长马上慰问金去予家属。另外，台南安南区嘛发生一个92岁姓魏的负责人，17组疫苗了后，22号发现已经过往。指挥中心公布2日，搁接到35例因为注疫苗了后，疑似不良反应死亡个案，有16个女性，19个男性，年岁是伫41岁至94岁之间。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一个温暖的好消息，这是欧洲的国家立陶宛昨昏表示，伫9月底进前要捐予咱台湾2万ton A.G. 预防车。咱的总统蔡英文甲副总统赖清德拢表示感谢。伫疫情流行的时阵，疫苗是国内上需要的。总人口无到300万的波罗的海国家立陶宛，2日宣布要伫咧9月底进前捐2万剂 A.Z. 预防车予台湾。立陶宛外交部长兰斯伯吉斯伫推特讲，虽然数量无多，但我真骄傲，立陶宛一定伫咧对抗疫情的过程中帮助台湾的人民。爱护自由的人应该互相帮助。立陶宛是欧盟第一个率先挺身捐赠台湾疫苗的国家。对于立陶宛政府，他们以具体的行动来展现对于台湾真诚的友谊跟关心。外交部门表达由衷的感谢。对立陶宛的善意，总统蔡英文加副总统赖清德也拢伫咧 FB 表达感谢。蔡英文讲，去年台湾要提供10万片医疗级别试验予立陶宛对抗疫情。咱外交部表示，双方会密切保持联系，若是有确认结果，会适时对外做说明。我们看到，如今台湾面临疫情考验的时候，立陶宛虽然在地理上面离台湾遥远，但是他们却及时的宣布捐赠台湾疫苗。立陶宛的善心跟义举，有如雪中送炭，温暖台湾2300万国人的心扉。伫日本甲美国捐疫苗了，立陶宛也斗相共台湾。根据统计，立陶宛6月2日一天新增加28例确诊。自疫情发生以来，立陶宛总共278407例确诊，死亡4367人。立陶宛总理西莫尼特讲，因也想要送国较多，不过只敢若会当尽量。记者综合报道。另外，咱的友邦巴拉圭是宣布讲，已经甲咱国产预防车厂商联亚签约啊，打算要买100万吨的预防车，只要联亚摕到咱台湾的紧急授权，安尼就会当出货。不过联亚是表示讲，要摕到紧急授权进前，未对外说明。研发国产疫苗之一的联亚生机，即马传出有外国的订单，签约的相片即嘛公开。徛伫咧正中央是台湾友邦巴拉圭的卫生部长波帕，伫咧伊分司边是台湾驻巴拉圭大使韩志正，甲联亚合作的美国公司 Vaccinity 策略长哈里森嘛有出席。巴拉圭政府顶一日宣布甲 Vaccinity 签约，买100万吨 UB612的疫苗。目前等台湾通过紧急授权，巴拉圭就会得咧通过紧急授权。高端公司2家公司，他们自己有自己的规划跟处理哈，这个就由他们来做说明。Vaccinity 嘛，伫咧官方网站公布这个好消息，那摕到 EUA， 巴拉圭会成做世界上头一批摕到 UB612的国家之一。也那巴拉圭卫福部嘛表示 ，UB612的疫苗按算伫咧今年热天就会当出货。不过联亚的态度是真保守，强调讲伫咧摕到 EUA 进前，未对外来说明。那外交部是真欢喜看到联亚积极扩展海外的商机，表示讲会持续提供必要的协助。记者综合报道。上新的消息，赶紧来关心台北市伫北龙，也有4店的长照中心拢有传出群聚感染。即马又搁传出台北火车头有家友嘛确诊。台北市政府已经有证实这项消息，目前有8个家友去围调，会先针对家友注意防下。台北车站的部分，我们目前掌握有8位街友确诊。那我们第一时间就跟卫生局合作哈，那其中安排5位到防疫旅馆，那另外3位因为有合并其他的疾病哈，我们安排住院治疗当中，所以并没有有街友失踪，然后确诊街友找不到的一个状况。台北市小连线爆发群聚感染，北龙的群聚感染确定病例对45个，即马增加到54个。台
台北市长郭文铁是表示，只要是 PCR 是阴性的，就会当大先做预防针，打算伫即礼拜要替4000多人做好预防针。另外，伫台北的艺术中心的工地嘛传出有群聚感染，而且是有40个人确诊。严格市府强调讲，这是5月底的代志啊，当时就天公嘛有消毒。台北市疫情正小可长好，北龙道发生规定烧胃感染。台北市长郭文哲提出新的战略暴力性处理法，要用疫苗来围堵疫情。PCR 阴性都要做疫苗，2122天590人已经做好疫苗。所以大概以每天1000个的速度就一天1000个快筛，一天1000个打疫苗。我觉得大概这个礼拜有机会就把它全部都把整个北农这处理完毕。批发市场要管理较无简单，人来客去真复杂。市政府成立台北批发市场专案，用同款的战略来因应台北市其他的大型批发市场。毋但北农，也有台北市的农产、畜产花卉公司，拢总加起来10540人，拢列作优先做的对象。毋但北农，台北艺术中心的工地也发生规定烧胃。台北市政府证实有40个工程人员确诊，原因就是5月27工地通报一个清洁工确诊，随时全面停工，配合疫调也甲体检，拢总有418人居家隔离。5月28至6月14停工期间，做3届全面消毒。决定可以来复工，所以6月15号，那么开设单一的入口来管制 ，PCR 必须要阴性的才能够进入工地。因为连续爆发规定烧胃，郭文哲也宣布，即马开始台北市有新的负责人会当预约注射。后礼拜一新增加高危险群特别门诊，和有新的负责人甲高危险群询问是不是适合做。经过一个医生比较完整的评估，再打疫苗那打 AZ 还是打莫德纳，跟医生讨论看看，那再打。台北市也公布未来疫苗注射计划，会优先做 AZ 疫苗第2期，拢总13000多人，家有700人，年长9000多人，也甲75岁以上外国籍人士333人。台北市第3遍的这个 AZ 疫苗开始做，放宽到75岁以上，会当赶紧上网络预约，若做无预约，也会当伫24号即天来做。记者综合报道。北农发生群聚感染，内底有28个是新北市民。新北市长侯友宜随针对邦桥三重埔的果菜市场做体检，计共要体检3000多人。侯友宜嘛呼吁中央，希望会当比照台北市同款，互新北市的果菜市场店头大型注射。北农抓出群聚感染，牵连到新北市，目前已经有28个新北市民染病。新北市长侯友宜毋敢大意。22透早，机动快艇队进驻邦桥甲三重埔的果菜市场，到下晡2点为止，甲3076个人做体检，结果拢是阴性。不过，也是希望比较台北市，由中央批发疫苗，协助新北市甲这个患者做疫苗。因为他给我名册是2200人，那我有跟中央反映，那目前中央并没有说都配发疫苗给我们，但是我们还是会从明天开始，从从业人员陆陆续续照册来分批施打。新北市大动作，甲果菜市场的人员做体检。副市长刘浩仁讲，即个北农的群聚对北行政区造成影响是真大。针对台北市长郭文哲讲，有一半的病例是为新北市甲家人来的，伊认为这句话是伤害真侪人的心。或许是无心，可是的确伤害了很多人的情感。那这一段里面，我们很多的民众不仅被感染，最主要是造成了恐慌。新北市开放第4批注疫苗的对象，包括75岁以上的侪岁人，甲有新的负责人，而且户口无限制爱伫新北市。老大人会当为23开始用卡电话或者是网络来注文，24开始注。有新的人以妈妈手册来认定。新北市差不多有2万的有新的人会当注。也会请医师呢特别的加以评估，那才予以施打。那孕妇呢，我们去年如果我们按照去年的这个baby 的生产是26000人了哈，那我们大约估的话，大概是在约2万的孕妇是可以再施打的。新店经新病院传出院内感染，卫生局长陈润秋嘛证实这件代志。伊讲头一个确诊的患者，头起先采检是阴性，不过住院的时阵收到居家隔离单，佮采检了后变作阳性，都随扩大扩列佮采检，有10个人确诊，包括患者、看护佮陪病家属，并无医护人员。也若6月28了后，各界关心讲敢会解除部分的防疫警戒。侯友宜呼吁中央会当甲入境的人做普遍体检，而且做疫苗会当达到一定的比率，确保医疗照护量能，甲大量体检来阻挡稳定的传播链。希望中央会当谨慎来评估。以上讲的若拢做会到，再来讨论解除防疫警戒。记者综合报道。
再回来关心天气，昨昏雨是落几天，今仔日的天气同款无啥稳定，咱来看温度。受黄霜雨方面，加上西南风影响，今日各地落雨机会嘛是真悬，而且甲昨昏同款有机会会上大雨。伫西半部、东北部有大水雨，也是局部好雨。明仔载方面的结构会变较冷，雨就会较少啊。若温度的方面，今日的温度是28度至30度，会感觉较舒适。另外，伫关岛附近的海面上，即马目前有一个热带性低气压。上紧伫今仔日有机会会发展做风台，也毋过看起来对咱台湾应该无啥影响。受黄霜雨的影响，昨昏中南部依然拢落大雨。经济部是表示，因为这波雨水真高，已经解除可旱，所以即马伫桃园、新竹、苗栗也佮嘉南地区，这些所在的万东稻仔会当恢复送水。受到地流方面的影响，中南部落大水雨，水位山顶一直流落来，是规个因甲赛车强要看无车路，而且嘛造成部分的灾情。台南柳迎南一控落线放弃，工程人员驶过手伫处理，但若早定有车路规个落去，是紧急甲车路封起来修理。高雄那马下区的青山社区路段，嘛出现车路放弃的灾情。应付敌连日豪雨，发现路面有坍塌之情形，或放置交通锥及拉封锁线警示，以避免来往人车因而受困。气象局表示，这2天落大雨，主要是因为地流方面，尤其日下晡中南部受到西南风的影响，雨量有增加。宜兰嘛因为对流分黑，雨嘛落真大，不过23开始雨量就会减弱。大豪雨等级以上的雨量，几率来说相对比较低一点的。就算有，其他的范围也是非常非常局部。22早起，关岛附近形成一个热带性的低气压，有机会加做今年第5号的风台。气象局表示，未对台湾造成影响，也若连续几啊天的大雨，嘛予各地水库水位有增加。现在中央灾害应变中心决定桃园、新竹、苗栗水前为柑仔色的灯号转做黄灯，嘉南地区为柑仔色转做青灯。也若彰化甲云林水前是恢复正常。台中因为李溪潭甲德基水库欠水率较低，暂时未调整。从过去是全力抗旱，现在是转为同时防豪雨也抗旱的模式。目前呢，已经调度了1528台的移动式的抽水机。另外，农民关心的万东稻仔，中央嘛决定伫桃园、新竹、苗栗管理处、甲嘉南管理处灌溉区域第1组至第4组会开始节水供应引产。也若苗栗中港溪、台中大安溪、大甲溪甲嘉南第5至第6组的灌溉区域，会看刷落来的雨量，甲水库欠水率的情形，随时来做调整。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市做伙关心今仔日的早报重点，咱先来看联合报。台中的火力发电厂要起烧天然气的机组，这项计划调伫台中市政府已经10个月。经济部长王美花伫昨昏时宣布讲，内政部的营建署认定中火要起烧天然气的机组，并无需要地方政府的审查，所以已经由行政院发出执照交付中火啊。台电会当开始动工。台中市政府是表示，安尼中火5基延动讲会变7基，安尼台中市民无法度接受。来看《中国时报》，7个咱台湾驻香港办事处的人员，因为拒绝签1种承诺书，无法度继续留伫香港，已经返来咱台湾。这部分美国的国务院有表示，北京恐吓台湾人民，也毋过美国会甲咱台湾徛斗阵支持台湾。咱总统蔡英文嘛肯定这个驻香港的人员是在维护咱国家的尊严。来关心《自由时报》。虽讲最近本土病例拢降到100例以下，也毋过双北的风险也是真悬。行政院伫昨昏有开会，决定3级警戒要全国统一，嘛拍算要延长2礼拜到7月12日。今仔日会由疫情指挥中心对外公布。另外，行政院长苏贞昌嘛已经对外宣布讲，7月份开始要扩大注意风险。3级警戒看起来应该阁延长2礼拜，也毋过有一寡民众就是6月7日就会当放灵啊，所以伫一寡山区的山庄也是旅馆拢去互订了啊。伫合欢山的松雪楼，也阁有宜兰的太平山庄，即马拢强要客满。
不管是满山红桂，还是当年上市时阵，合欢山顶上细楼拢亲像安尼人塌塌甜，房间阁真歹订。连续几天，本土确诊案例有降低，不少民众期待三级警戒会当伫这个月28解除封锁，才通规划休热来安排佚佗。现在疫情还没有控制住，怎么可以因为暑假跑出去玩？就疫情比较严重，然后还要拒绝上面，大家去中奖哦。拍开上细楼订房网站，这个月29到后个月22，上细楼全部拢满额。另外一位厝西山庄的空房嘛出无偌济，那是宜兰太平山目前市休困，园区大宿持续受理订房。太平山庄甲翠峰山屋拢总会当住200人，就算讲三级警戒还未解除，假日差不多拢互订满。依照中央疫情指挥中心政策来调整因应，如果届时尚未开放，我们会协助办理全额退费。我先订再说嘛，到时候你没有开放我不去，反正订金也是拿回来。如果你那时候刚好我订的那时候已经开放了，那我来刚刚好啊。太平山庄表示，若做确定解除封锁，平常时也未订满的房间，也有可能一时都无啊。当时林管处也讲，遵照指挥中心的规定来运用。民众一直准备要四界拍拍走，不过行政院长苏贞昌伫面册里提醒大家，心情一旦轻松，不过行动也袂使放零。旅游协会是烦恼惊会造成另外一个疫情的爆发。然后所有民众又通通跑出去，复仇式的整个旅游活动、群聚活动呢就爆炸开来的话，那可能我们就会面临第二波3级警戒的情况。那这个在世界各国都发生过。李家家认为，为国外地来看，报复性佚佗规定加速化，造成疫情循环性爆发，建议应该要豆豆解封，疫苗注射甲控制风景点的因素，这是有效的办法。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来关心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目前，伫全世界的确定病例是超过1.7亿例，死亡人数有388万人。咱来看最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有新增加79例，目前咱台湾是14157例。中国的病例91000多例，香港超过11000例，日本超过78万例。目前伫全世界病例数上侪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巴西。美国是超过3400万例，印度超过2900万例，巴西超过1700万例。欧洲的国家，英国超过466万例，法国是超过581万例。镜头来以色列驻以红社超过5.5啊，拍算要全面解除封锁，不过伫最近确定病例又搁增加，所以因新的总理班奈特已经宣布讲，对即马开始，要入境以色列的旅客一定爱做 PCR 检测，若入境了后嘛爱全程挂喙罨，而且嘛已经宣布讲要恢复室内一定爱挂喙罨的规定。拄则伫19宣布解除室内喙罨令的以色列，做嘛怪挂喙罨啊？2月通报125例新增加确诊，是4个月以来新高，而且大部分拢是目前全球疫情的主流变异株 Delta， 境外移入的可能性真高。总理班奈特宣布启动防疫措施。אנחנו מקימים מחדש את קבינט הקורונה. אנחנו מרגע זה בנמל התעופה בן גוריון, כל מי שנכנס לנמל התעופה מרגע הכניסה ועד העזיבה נמצא עם מסכה. נקודה, בלי חריגים. 100% מהאנשים שנכנסים למדינת ישראל ייבדקו בדיקת PCR. 班奈特下令官员随恢复室内喙罨令，也建议民众安尼去做。若确诊数继续增加，连续几落天超过100例，室内喙罨令会改做强制执行。当局也希望以色列人先卖出国省，12岁以上的青少年也赶紧自有放下。לא צריך להיתפס לבהלה. מה בסך הכל אנחנו אומרים? אנחנו נשמור על גבולות הארץ, נהדק אותם. 伫以色列即马大部分的海外旅客拢袂当入境。班奈特讲，伫咧北部的宾雅米纳一间中学发生群组感染，超过1000人隔离。感染源敢若就是自塞浦路斯回国的旅客。以色列的人口930万，疫情发生了，采用双赢策略。用自有放射的资讯交换，快速摕到 BNT 几落百万剂有放射，有超过55%的民众完全自过。有放射注射率伫咧全世界排前几名，本来已经准备要解封，即马佫传出德尔塔病毒，所以甲疫情的战斗恐惊也袂煞。公司新闻黄文玲报道。
自疫情爆发较大，即马全世界确定病例已经伫要达到1.8亿例，死亡人数嘛要活390万人。有专家即马是对外表示讲，刷落来的防疫重点要放伫注意风险。因为欧洲渐渐开放国门，迎接热天旅游的旺季，西班牙、马略卡岛的海沙堡开始有人来佚佗。一寡游客伫度假期间煞出现确诊，互当地4000级的饭店必须改做临时的防疫旅馆，任务都要一直到10月。虽然讲当局有补助相关的费用，毋过望趁一个观光财的美梦已经破碎。Ibesalud, o sea, nos abona un importe mensual que prácticamente lo que nos sirve es para cubrir parte de los gastos. O sea, no hay ningún beneficio en esta operación. 欧盟的疫苗护照制度要伫7月开始实施，一寡欧洲国家也陆续开放国门。为了挽救去年因为疫情损失严重的观光旅游业，欧盟执委会主席冯德莱恩最近开始展开疫情恢复的旅行。21已经到奥地利的维也纳。那是英国和印度的 Delta 变种病毒拍乱解封脚步，对想要伫暑期出国的英国民众，首相强生21也表达烦恼。准讲7月19一旦解封，也有可能未来爱去封锁。专家也表示，这个热天想要出国旅游的英国人，爱小想者。I think that we should be predominantly deciding to holiday at home this summer while we get all of our population vaccinated. 虽然英国也是对变种病毒高度警戒，不过欧美防疫好亲像已经进入新的阶段。美国约翰霍普金斯大学的专家表示，过去1年外，一直追踪确诊数的流行病学家已经开始转向，譬如伫英国，这已经大部分的人拢注疫苗的国家，未来有可能只需要监督感染住院的病例，佮用扩大注疫苗的方式来降低住院甲死亡的人数。以后防疫的目标是安怎互新冠肺炎变得甲流行性感冒同款会当控制，佮学习甲病毒共同生存。不过，亲像台湾这个国家，无大部分的人拢注疫苗的情况下，实在无放零的本钱。公视新闻金元庆编译。再镜头来北韩的领导人金正恩顶礼拜是对内部指示讲，面对美国要做好对抗甲对话万全的准备。这是互美国方面解脱讲，这北韩的态度落软啊。毋过金正恩的小妹金宇正昨昏是口说讲，美国就是搞自我安慰，这是错误的期待，恐惊这会造成更较大的失望。正伫咧南韩访问的美国北韩特使金荣兴2日公开表示，伊愿意伫咧任何时间地点无条件甲北韩代表见面。第2天伫咧甲南韩统一部长见面时阵，佫讲一遍。Most importantly, I think our two countries agree on the shared commitment to pursue complete denuclearization of the Korean Peninsula through diplomacy and dialogue. 20北京国家安全顾问苏利文也释出善意。We are awaiting a clearer signal from Pyongyang as to whether they are prepared to sit down at the table to begin working in that direction. 美国动作真多，是因为金正恩伫咧17点劳动党会议，只是应该对美国做好对抗加外交的准备。北京认为北韩的立场有北韩软，南韩的专家也认为金正恩想要登到谈判桌。不过，金正恩的小妹担任北韩劳动党副部长的金宇正，拜日透过官方媒体发表声明，批评苏利文认为北韩释出有意思的信会讲法，讲美国若是有这种错误的期待，失望可能会真大。金正恩加金宇正是毋是欧北两军一个笑面一个歹面，外界拢伫咧摇。伫这个时阵，美国甲南韩已经同意要考虑废除一个伫咧2018年为了协调北韩政策而设立的争议性的工作小组，进一步对北韩释出友好的信息。美国总统拜登伫咧竞选的时阵，北讲金正恩是暴徒，要公布新北韩政策的时阵，指控北韩甲伊朗是美国甲世界严重的安全威胁。因若金正恩伫咧拜登上台了后，也不放话讲要继续发展核武。不过双方拢无排除用外交方法来解决问题。公视新闻詹惠敏编辑。今日国际上有个什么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中国华为伫瑞典同禁止参与5G 的建设，因不满告去行政法院。瑞典的行政法院判决即马出来呀，以国家安全做理由，认为禁止华为并无违法，专案也可以当上诉。来关心预防社敢会使蓝咧住，最近伫国内是引起讨论。
德国的政府发言人是对外表示讲，因的总理梅克尔头一档是做 AZ 预防车，即马第二档预防车做好啊，毋过是做莫德纳预防车。来关心7月初1是中国共产党建党100年，毋过外国媒体即马有观察到讲，北京的气氛无啥共，毋若加强维安，气氛嘛有较紧张，也佫一寡无史上的行动。来关心关岛的媒体是报讲，关岛预防车注射率伫7月份的时就当达到8成。当地打算要拼观光，所以欢迎外国游客去佚佗兼做预防车。虽然咱的观光局是禁止这款旅游行程，也毋过指挥中心是表示讲，若准个人想要去，政府嘛袂限制，只不过返来台湾共款爱居家检疫14天。关岛观光局宣布，按算由当地指定10间饭店推出疫苗的观光专案，初步规划要未做疫苗的外籍旅客，要有入境进前72点钟阴性的报告来入境，再来带去指定的饭店，由饭店安排医护人员来甲旅客做疫苗。按算入境了后的第5天到第6天来做采检，若是阴性，就会当解除隔离。另外，若要做第2档疫苗的人，会当继续留伫当地自由活动，一直到做第2档疫苗。有打1剂或打2剂，所以最长停留天数可能可以达到30天。那以5天4夜的标准包装来讲，目前的售价在5万块以内，就是当然就是只有纯粹的机加酒。那如果说旅客要停留到30天的话，那我们预估它的价格可能会到20万左右。目前台湾因为疫情禁止旅行社组团出国，不过业者规划以包机的方式要来抢这波疫苗的观光商机。香西旅行社表示，因为台湾甲关岛目前无直飞的航班，旅客若要家己去，就要转机会增加染病风险，所以因甲航空公司直接规划直飞的包机，按算会推出5天4暝包机票，也有饭店的行程。有关医疗啦打疫苗这个有促销的行为那这都是不允许了那个别自己要去，这也不在我们的禁止之内。根据旅行社的规划，直飞关岛的包机有机会伫7月初实施5天4暝机票挂饭店的计销，按算差不多是5万块。指挥中心强调讲，目前禁止旅行社组团，不过若是个人要去是袂禁止。不日有多种疫苗资料，返来台湾要是爱居家检疫14天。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咱来关心咱国内的本土病例数。昨昏咱的本土病例有新增加78例，目前咱台湾的本土病例加强12938例。咱来看伫各县市的分布。目前咱台湾的确定病例超过本土病例超过4000例以上的所在，包括新北市，新北市有6220例。伫台北市有4268例，超过100例以上的县市，桃园有654例，苗栗530例，基隆284例，彰化257例，台中有196例。另外，昨昏有新增加6个死亡的个案。目前咱全台湾的本土病例加上境外病例，加强14157例。若本土病例部分是12938例，这个数字是疾管署早起上新的统计。来关心食药署已经核准5种居家快筛的试剂，伫这礼拜就会使放伫西药房药局开始卖。有药师即马是建议咱政府应该设一个分段的平台，互民众甲体检的结果写起伫网络顶悬，安尼政府就当随时了解民众的状况。双手洗好清气，再搁摕卫生纸片仔清好清气，再来甲快筛试剂拍开，摕出内底试管放伫个架顶固定，再搁将名签放入面两边的片孔差不多2公分的所在，各过10年，15秒的时间，再将名签插入去试管底，过10摆。名签等掉了后，爱搁滴4-5滴检体入去试剂盒仔的圆孔内底。安尼就会当伫15分钟至30分钟内知影测试的结果。这是咱食药署核准的罗氏家用新冠病毒抗原自我检测的套组。咱国内这2天就会开始陆续铺货。最好不要出去到外面，那以防就是如果你真的有感染源的话，会引起更多的散播嘛。对，那如果可以自己直接寄到家里来自己测试的话，比较安心。随上除了罗氏的快筛试剂，食药署原来核准另外3款的进口快筛试剂，也甲咱国产的福尔微创，拢是针对片仔来采检。其中头一批9岁福尔试剂会一个高度防扫了的，啊，不过到底倒一个时机做居家快筛才会上准的。药师是讲，国外的数据资料显示，若做伫个高风险区后3天内测试，拢会较无准。建议上好的时间是去危险区后5天至7天，
来避免假阴性。另外，也建议政府应该爱设分段平台，让民众会当依照汽车器材识别码传快筛结果，安尼会当解决社区快筛站人伤济这个问题。就像现在就是说，北农大爆发，如果说我们能够尽快成立一个云平台的话，其实对于这个未来这个在家如果自我检测，如果可以上传的话，是有助于疫情的控制。有需要提醒大家，使用居家快筛若是阳性，居家隔离还是居家检疫对象，爱立刻甲当地卫生局来联络，还是卡1922，依照指示方式处理。若做毋是居家隔离，还是居家检疫的人，应该爱喙暗挂好，毋通坐大众运输工具，赶紧到附近的社区采检所来做进一步检验。而且快筛嘛有可能出现假阴性还是假阳性，所以也是爱以实验室 PCR 核酸检测，才是上准的诊断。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台北市好心肝诊所违规工注意红社这阵风波，即马嘛扫到民进党的立委高嘉瑜。台北市长关本铁是表示，高嘉瑜才是利用特权咧超移红社的人。那高嘉瑜又出面驳回，甚至佫摕伊立委的职务来做担保。那另外一间台北市嘛有针对好心诊所违规工注意红社的部分，即马要罚诊所230万。好心肝诊所违规注疫苗的风波，嘛牵连到民进党立委高嘉瑜。台北市府2日暗时公布高嘉瑜超代志的过程，毋但敲一通电话尔，而且佫误解传简讯，前后后要求要爱300档甲200档的疫苗。6月初2甚至要求等莫德纳来接补。卫生局长黄世杰批评伊是软土深骨。也那高嘉瑜是佫一概出面驳回讲，伊并无施压讨疫苗，若是有就会甲立委撕掉。这件事情我是可以用我的立委职务来做保证，说我跟核心诊所没有任何特别的关系，那从来也没有踏进去，也没有接受过他们的支持。那如果有，我都可以辞去我立委的职务。因过高嘉瑜甲高文哲的关系袂歹，外界真好奇讲，是安怎高文哲会直接甲高嘉瑜的名讲出来？高文哲讲，政风处调查的文件内底都有写伊的名。在开记者会之前1个小时，我跟高嘉瑜就直接通过电话，我就跟他讲说这个纸包不住与其事后人家去挤牙膏，你知道这样弄出来，或者这样会搞你更惨了，不如就是我直接讲出来。面对市府公开对话记录，高嘉瑜表示，伊袂主动来公布，会尊重市府甲卫生局的决定。市府嘛表示，卫生局伫咧市府政策也未开放予诊所家己注疫苗的时阵，都先予好兴疫苗确实是有毋对。不过好兴做的对象有部分的人员无符合第1类至第3类的资格，会依法来裁罚。他中间有打给他自己的，应该是类似关系企业。核心股份有限公司、诚兴股份有限公司、和善股份有限公司的部分，这个不应该是被认定不是属于第1到3类的相关的人员，所以就也非医事人员。就这个部分的话，我们总共是裁罚了230万。因为违规注疫苗，好兴的4间诊所拢总去予市府罚230万，而且嘛会取消疫苗合约诊所的资格。记者综合报道。疫情影响咱的生活，即马3级警戒恐惊搁要延长，嘛惊疫情会去影响到司法的审判。立法院已经通过特别条例，放令法院会当用阮距离用死刑的方式来规定来审理。代理人是否要关？法官伫咧法院内底用死刑规定，受审的人伫家己所属的单位或者是厝内出庭，就惊疫情影响审判的时程，也增加接触胃病风险。立法院伫咧18通过传染病流行疫情严重期间司法定事特别条例，包括刑事、民事甲行政诉讼，拢会当以这3种方式远距离死刑出庭。刑事诉讼远距讯问作业要点原本是规定以半小时为1个时段，那目前呢以10分钟为1个时段，每次最多可以申请6个时段，包括用电子批加压票。放令法庭席位的规定，甲旁听室的限制，增加停止审判的事由。法官也会当用录音、录影存证，笔录落尾才个报起去。司法院也强调现行法律的原则，像公开审理、受辩护人协助的权利、甲权证咨询的核知权等等，特别条例拢无加以限制或者是排除。上个礼拜开始陆续去选举
一些个案呢来进行远距视讯，一开始会有一些软体啦，或者是运用上的不熟悉，资讯同仁或者是法院的其他同仁的这个协助了哈，那陆续去解决。不过，实行规定要是有记录，像网络的稳定性、画面防不当使用等等，准若疫情转好了后，要安怎有效来消化迄寡无适合用实行规定所累积的案件？审判界人士表示，会当参考美国甲英国的经验，法院爱制定具体明确结案的时程，提悬法庭使用率，甚至增加法官的人数，早日完成审理。记者民警林玉凯台北报道。这几日啊，咱的病例数拢是伫100例以下，疫情若稳定，民众就会家己开始放令。亲像伫休困时啊，高雄蚵仔寮的喜会直销中心是人客人，有人就质疑讲，安尼敢袂造成防疫空窗，所以市府即马嘛要求讲，对即礼拜开始，鱼市嘛要按照身份证号码字尾来做分流。看一下身份证啊，今天是双号。民众来到蚵仔寮鱼会直销中心，才知影这爱比较市场分流，有人袂当入去。昨天临时来，因为我们不知道，一个在外面等。开始实施咧吼，个单号加双号的分流管制。迄个1点钟大概吼，内面的容纳人数，阮大概拢有控制在100人左右。蚵仔寮鱼会直销中心疫情开始就管制一个出入口。所有人员甲民众爱实名登记、量体温，想要到顶礼拜假日内底刷出现人客人，烦恼会影响到防疫，市府要求爱改善，无就关门卖开。所以这礼拜开始，鱼市爱比较市场严格管制人数。应该会影响更严重，对啊。平常真的没有什么人。但是可能那一天，6日刚好下雨，然后突然停雨，可能人家又进来多一点。差一半较假啦，当然这个时阵才讲是遐生意上好的。蚵仔寮鱼市原地有80几档，因为疫情已经有3成暂停营业，假日人客剩无一半。即马管制愈严格，人客可能会愈少。业者虽然无奈，也是会接受，嘛希望民众会当配合。记者邓亚文华为做高雄报道。来关心澳洲的大宝岛受气候暖化影响，山河是日头死去。不过中共煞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建议讲，要甲伊降级来做强要消失的名单就好。这个消息一出来，澳洲政府是真不满，认为这是政治操作。海底白色珊瑚礁看起来无啥元气，珊瑚礁内底的鱼嘛无偌少。受到严重的气候暖化影响，澳洲的大堡礁的珊瑚为真侪年进前就开始大量死亡。对此，联合国教科文组织伫当地日提案，要甲大堡礁列入濒危的名单，和澳洲政府是真不满，强烈反对，认为联合国的官员违反着进前表示未采取降级措施的保证。This is a complete subversion of normal process. The Foreign Minister and I had a late night meeting with the Director General of UNESCO last night, and we made very clear our strong disappointment, even our bewilderment. 联合国的教科文组织捌伫2017年的时阵，就认为大堡礁伫濒危的状况。当时澳洲政府承诺会投入超过30亿的澳票，差不多是640亿的台票来改善状况。不过过去5个月，大堡礁的状态是继续恶化。包括煤炭甲天然气出口的澳洲政府，唔愿意采取更较有力的减碳行动，抵制到2050年达到碳中和的目标。和环保人士认为，联合国的决定显示澳洲政府伫改善气候变迁的行动是真无足。The World Heritage property should be listed in danger. But if I can make a couple of points about what in danger means, it's not a permanent listing. It's a concern raised by the World Heritage Committee about the values of a World Heritage property. 目前，教科文组织的自然遗产名单内底，至少有83遗产，接近总数的1/3，拢因为气候变迁出现了濒危的危机。外国媒体报道，澳洲政府不满教科文组织只点名大堡礁，认为有政治的原因，疑似甲中俄关系紧张、中国做教科文组织的主席有关系。伫这个降级提案，若是伫7月教科文组织会议面顶通过，大堡礁嘛正做历史上头一个因为气候变迁和列入濒危的世界遗产。关系新闻，台视朋友。俄罗斯的圣彼得堡有一间专门在收流浪狗的收容所，伫遮是专门收一寡断脚也是破病较侪岁的狗仔。这狗仔真侪所在拢无爱收，人拢无爱。也毋过伫遮会当互用心来照顾，甚至因还阁有专用的轮椅，互因会当欢欢喜喜溜溜走。
地主人出来散步，这两只狗母卡加沙莉，甲别只狗无啥共，因拢无后骹，拢装这种特殊的狗的轮椅。好佳在因拄到动保团体 Special Friend 专门收容各大收容所外收的残障的流浪动物。创办人泰西亚甲伊的助手瓦华拉亲自给因照顾。Когда мушку нашли, она была совсем маленькая. Ее нашли и рассказали историю, что кто-то ее выкинул из машины прямо на дорогу. И ребята, которые работали там недалеко на заправке, увидели, что муха бежала очень долгое время по дороге, и ее сбила машина после того, как она бежала за той машиной, из которой ее выкинули. 收容中心内面拢是像因同款，脚无方便，或者是心理受过创伤，看病也个已经有年岁的老狗。Наш приют уникален тем, что у нас нету вольеров и клеток, все собаки у нас живут в доме, в общем пространстве вместе с человеком, и 24/7 они находятся с людьми. Насколько мне известно, ни в каких приютах других такого нету. В основном, если это тем более крупные приюты, все собаки так или иначе живут в клетках. 泰西亚伫10年前创立这个收容所，即马有请10几位员工照顾30几只流浪狗，经费拢是靠各界捐款，一天差不多爱卢布2万5，换算台票9000外。狗仔的轮椅是自乌克兰进口。照大细，一台就要200到750欧元。有当时啊，捐款也无够，也搁要家己开钱。美联社报道讲，俄罗斯2020年差不多66万只流浪狗，严过国内461间收容所只敢收容114000只。泰西也希望一个人扩大收容所的规模，救更加多残障的狗仔，也希望有缘的人家领养，好因有一个家。公司新闻林浩如编辑。美国太空探索技术公司 SpaceX 进行第22届的国际太空站补给任务。较特别的是，这届送去的唔那是食物尔，也搁有木材啊，也搁有水含糖。NASA 是希望讲是要来了解伫太空环境动物甲微生物有啥物款变化。美国 NASA 太空总署的职员坐伫咧控制中心，看到荧幕顶头6间9号升空。要飞去国际太空站进行第22遍的太空站补给任务。这边有炸3320公斤的蔬菜水果、太阳能板加科学研究设备，另外还有一寡生物，包括130只还有细只的地尾木材啦，加2000只俗称水含糖的反哺动物。This project's all about trying to understand how the effects of microgravity is impacting how beneficial microbes and animals talk to each other. And we chose the squid. 研究人员讲，太空人伫咧执行任务的时阵，体内免疫系统可能会受到损害或者是失调。不过，太空人无法度随得到治疗，所以想要透过研究了解长期执行太空任务会对动物产生什么影响。因为木材的免疫系统甲人类正共，所以被选做研究对象。因若水含糖，因为会当忍受极端的高温、低温、压力甲辐射。科学家想要就着了解水含糖伫咧太阳系佮星球之间的反应，知影太空人伫咧经历同款任务时阵的反应。除了这款成分会当有一段太空旅程，亚马逊的创始人贝佐斯会伫咧7月甲伊的小弟做伙参加印度航太公司NASA起源的第一遍载人太空旅行。Really want you to come with me. Would you? Are you serious? I am. I think it would be meaningful. I have my brother there. 这段旅行按算7月20出发，到时火箭会飞到太空的边缘，推进器会甲太空舱分离，然后推进器会用垂直的方式降落伫咧发射台附近。因若太空舱是由降落伞协助安全降落，若是成功，这是太空旅游竞赛跨时代一大步，宣告私人商业太空旅行时代来临。公司新闻陈思东编辑。天气报你知，今仔日咱受风面也有西南风影响，天气较昨昏差不多，各地拢有机会会上大雨，尤其是西部甲东北部有机会会落大水雨，雨会落到明仔。做伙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0度。中部的温度上低24度，上悬29度；南部的温度上低24度，上悬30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0度。
外岛的温度是22度至30度。来关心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祝乡亲平安顺心，明仔早起9点，咱再会。